为了取代猫公，竟私自打开妖师的结界，刚溜出去就被无字天书给抓了。见我不打声招呼，便要逃离妖师，就别怪我不留情面了。他不仅没逃出去，反而自己的神识被摧毁了，1000年的修为也毁于一旦。无字天书避免此事再次发生，竟禀报给了猫公。他得知实情后，第一时间就向灰衣长老求证，他却并不承认。随后，猫公便选择了秉公执法，保证不冤枉一个好人，也不放过一个坏人的原则，便召唤出来了流光鞭。若试出你的神识曾有离体，你便受罚。神识有异，是游神之术。第一鞭，罚你善用禁术。虽然灰衣长老已经受到了惩罚，但猫公为了达到杀意儆百的效果，并没有选择当场放人，而是又将他关押进了监狱。结果灰衣长老并不服气，而且还扬言和猫公开生死场。那你敢不敢开生死场，解生死决？若我赢了，您这灰门门主可就做不了了。妖公和长老开生死场，简直闻所未闻。这次为了名正言顺地铲除灰衣长老，竟然接了这生死场。随后，他便用法力启动比武台的阵图，将他们罩在其中。两人刚互相对拜敬礼，可灰衣长老却不讲武德，率先偷袭，直接将猫公打飞，让他受了严重的内伤。这时，灰衣长老又乘胜追击，甩出他的尾巴，瞬间缠住猫公，将他拉到身边，又一把掐住他的喉咙。才18年，你还差得远呢。猫公只修炼了18年，灰衣长老却修炼了上千年。他要想赢得比赛，必须把猫公的力量完全发挥出来，不然根本无法赢下比赛。可灰长老根本就不给机会，他竟召唤出自己的专属兵器，又使出修炼1000年的分身之术，身上瞬间就冒起了飞气。下一秒，就有无数的老鼠向猫公发起了攻击。还好他的流光鞭也不是那么好惹，他每一鞭下去都解决一只老鼠。可如果不打断灰长老的势头，老鼠就会源源不断的出现。于是猫公瞅准机会，一边朝灰长老抽了过去，却在他的脸上划出一条血印。两人很快就近身战斗。猫公的流光鞭玩得出神入化，一直将灰长老压着打。这时他飞到空中，一掌就将他当场击飞，让他受了严重的内伤。但灰衣长老依旧不死心，为了灭掉猫公，他竟再次打开妖师的结界。竟破开结界，犯过妖师大忌。只要能除掉你，自然值得。降纣为王，这天地间本就不应该有你这种半人半妖的玩意儿。瞬间就把天雷引入了妖室，随着无数闪电落下，猫公也到了生死关头。所有人都以为他死定了，可没想到在那生死关头，却召唤出一只巨猫。灰长老简直不敢相信，他只有18年的修为，怎么会召唤出1000年神兽？灰衣长老瞬间就恼羞成怒，便幻化成一只耗子，与1000年的猫进行生死决斗。结果只打了2个回合，他就又被打回了人形。这时结界也消除了。最后猫公为了避免灰衣长老再使坏，竟消除了他1000年的修为，又幻化成一只老鼠，便流放到人间，让他体会一下弱者的疾苦。